今天这台车出现了严重漏水的情况，我们来看一下是什么原因。现在进气管拆下来，我们就可以发现下面漏的到处都是防冻液。接下来我们加压一下，看看是哪里的问题。经过我们打压测试呢，这个漏水的问题就很明显了。客户说这个水管在其他地方刚换了不久，为什么会漏水呢？我们评论区交流一下。管子换好之后呢，我们先打压测试一下。经过我们测试，现在漏水的问题就搞定了。所以决定我们车子维修质量的不只是配件的选择，更重要的是维修装配的细节。您的爱车被别人练过手吗？